个拆卸清洗的第一步，这个是振动器，这个整个是那个叫物料分斗，这个是振动器。然后呢，我们先把振动器这个气管拔出，然后这个卡扣拆卸出来，然后把物料分斗拿出来，这里有个密封圈，然后放好清洗。有个卡扣，我们需要把它拆卸下来。也有一个密封圈，这个是物料传感器，我们需要把它拆卸下来，把它拔了。物料传感器。6组的填充杆，我们现在需要把它拆卸下来，把它螺丝拧松，反扭提升，拿出，依次，同样的步骤。这6组总共分1、2、3、4、5、6，2、3、4、5、6属于可调，剂量可调的这个冲杆。第1组是把药粉打到胶囊里面，它是有螺丝固定的。我们先把螺丝拆掉，才能拿出第一组。然后螺丝再放入，好，充电杆全部拆完。我们现在开始拆铜支架，支架这一部分，这有2个压板，这边总共是2个，我们就可以把它拆卸下来。需要用到我们的专用拆卸垫块，需要把垫块垫在这里，一边一个，我们可以按着点动，让它机器升到最高点。好，这边一个放入力，慢慢点动，让主轴下来。OK， 我们就可以顺利拿下它。放入工具箱，螺丝装上。现在呢，我们开始拆卸定位板，这里的定位板，它总共有4颗螺丝。1颗、2颗、3颗、4颗。
定位板拿出，螺丝装上。现在我们开始拆计量盘，3颗螺丝，螺丝拿出，计量盘拿出，然后是铜盘。我们现在可以把铜盘拿出，把3颗螺丝装上。OK， 整个充填工位已经全部拆卸完毕。现在呢，我们开始拆卸它的上膜和下膜。螺丝同样装好，这样呢可以避免我们的螺丝进行混乱安装。上膜已经拆完。下膜的螺丝在这2颗，而并不是这2颗。这2颗螺丝是定位螺丝，是不能动的。拿出螺丝，我们同样放好。好，上膜和下膜 ，OK， 可以这样。上下膜，在主上下膜拆卸完毕之后，我们需要机器点动，把下一组的工位同样点到这个工位来，进行上下膜的拆卸。
坨全部拆卸完毕。现在呢，我们来拆波浪组合这一块。首先，我们先要把波浪管2颗螺丝拆掉。给一点角度，波浪管有一点角度，这样拉出来，整体拉出来。如果说这样是拉不出来的，这样拉出来。胶囊梳。同样，我们也需要把螺丝重新安装回去。现在我们需要把机器进行点动，然后把胶囊梳推出来，机器点动推出来，然后把胶囊梳拆卸。胶囊梳拆卸。整个波浪组合模具已经全部拆卸完毕。